哎，慢一点啦，又超速又闯红灯，不要命啦。哎呦，这条马路又宽又直，没车没行人没警察，骑快一点没关系的。什么没关系？关系可大了。马路如虎口，车速快容易发生车祸。不会啦，我骑车技术很好呢，不会有问题的，放心啦。遵守交通规则，不超速，不闯红灯，否则我就不跟你出去咯。好啦好啦，别生气嘛，我接下来一定都慢慢骑。以上广告由澎湖县政府提供。